南投林管处在明年起将把天池山庄餐饮业务发包给外面厂商经营，导致原本就在山庄从事餐饮服务的高山协作员收入受到威胁而引发关注。但也有另一派人认为，过去餐饮的食材运送及经营方式容易造成游客安全的问题，甚至影响环境。两派人马各执一词，立法委员也收到各式陈情。吴立华从全面角度来看，认为这是林务局未落实山林共管所导致的局面。它是属于一种只有组成共管委员会之后，定期的你可以参与它的开会，那我们把这种称之为形式共管。主任指出，其听报告沦为形式共管，吴立华要求的是实质共管。以这次天池山庄案例来说，虽然厂商已定，但未来两年的契约期间，林务局将透过不同计划来协助部落建立管理机制，在两年后部落就有望能达到自主管理。因为这些刚刚讲的这些里面包含很多，那当然就是要进行培力啦，所以我们希望说培训的部落有像导览的能力、接待餐饮的能力，那还有登山服务等专业方面各项的能力。但现在部落就已有不同声音，如何达成共识，林务局将在一个月内与周遭部落协调讨论，到底哪一些是关系部落，那这个部分呢，其实都是可以透过林务局或者是我们的这些国家的行政机关跟我们的在地的族人就是坐下来共同讨论。吴立华提到，天池山庄事件或许是个缩影，因为目前全台各地陆续推动山林共管，也经常造成外界与部落观念上的冲突，而要找到合适的管理机制，应先理解当地部落的文化权利，并融入登山活动及管理制度中，而这还需政府单位协助持续与社会沟通。原视新闻 RS 部落洛阳立法院南投县采访报道。